喂，你好，你是那个抖音上修空调的钟师傅吗？是的，是的，我是修空调的师傅，请问你哪里啊？哎，那个乡下的空调可以修吗？就是那个我爸家的那个空调不制冷了。可以，只要在中国范围内都可以。哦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对了，他们说那个修那个不制冷要加氟，你